看我人生乐活，观众朋友你好，我是林书伟。我们今天来讨论一个话题哦，这个话题可能比较罕见，但是要非常的留意，这是发生在婴幼儿身上的百日咳。什么叫做百日咳呢？它怎么样的传染途径可以预防？如何治疗呢？如果严重的话，百日咳可能会有什么样的并发症？我们今天好好的来请教一下专家，来看今天的健康顾问团。有彭池育瑞诊所院长，专长家庭医学、预防医学；罗明宇中医师，专长体质调理、内科疾病；郑浩源疾病管制署预防医学办公室医师，专长传染病防治宣导。百日咳听起来应该是要咳很久的意思了哈，请教一下柳医师，那到底什么是百日咳？百日咳是一种杆菌造成的一个呼吸道的疾病。那这个疾病呢非常的特别哦，它会分3个临床上的一个分期，然后去造成临床上不同的一个症状哦。那它一开始的时候呢，它的症状其实就像一般的感冒，像一般的那种呼吸道的病毒性感冒，所以它会有一些轻度的发烧啦、流鼻水啦、轻微的咳嗽啊，那甚至有时候是一开始甚至是干咳。那这样子的症状差不多要持续1到2周。那之后呢，到第3周开始，它会转成一个我们叫做它是一个所谓的正咳期或者是一个静咳期。那这种咳嗽它非常的有特色，就是说它会连续性的一直咳嗽。那咳起来咳了连续将近10声左右之后，它会猛然的一个深吸气。那这时候深吸气的时候，就会有一个很高声的，像一个喘鸣声那种犬鸣声的感觉。对，那是因为它整个气管都收缩，所以当它气在深吸气进去的时候，那声音就变很大。这个时候我们应该就可以发现它跟平常咳嗽是不太一样的吧？对。所以一般大部分在百日咳最容易被我们诊断出来，其实在这个期间，已经在第3周之后的时候了。那假如说这一期差不多在过了2个礼拜之后，到第5周、第6周，那它的表现可能就像一般，就是很连续的一直咳嗽、干咳啦，或者是一个带有痰的咳嗽。那所以整个流程下来，其实差不多将近至少6周以上的咳嗽。所以常常这类的患者，对我们来讲，在被诊断出来已经是4周以上的时间了。哇，对。那如果说是第2期的话，你说这种正咳期哦，它这种正咳期，你刚刚讲大概1到2个礼拜，是不是？对，会1到2个礼拜。1到2个礼拜，那它那种咳是无时不刻都在咳，还是说晚上特别容易咳？基本上它一整天都会咳。所以他不会说我只会到晚上或者清晨的时候特别咳，所以他会白天也咳，晚上也咳。那最常会出现并发症也是在这个时候，因为他会咳得很严重，咳到甚至有的小朋友会咳到吐血。那因为这个疾病它非常特别，它因为我们在疫苗的政策上，所以大部分6个月的小朋友他就可以完整接种疫苗了。所以6个月之前的小朋友是很容易遭受百日咳的感染。那这类小朋友，第一个是他呼吸道，有的小朋友他发育还没有到完全，那他咳起来有时候会咳到甚至会吐，那严重的甚至会咳到所谓的缺氧性的脑病变都会有。这么严重啊？会到很严重的都有。是，那因为刚刚您讲说，这个台湾的这个疫苗是从 baby 6个月开始打嘛？他2个月就可以开始打。2个月就可以开始打。第二个月、第4个月跟第6个月，那打到6个月才叫做完整的接种疫苗。对，所以6个月以后，它的保护力才会比较完整。所以它有可能打了第1个疫苗的时候，第1针疫苗之后也有可能被传染，也有可能被传染。好，所以那我要请教一下疾病管制局预防医学办公室的郑医师啊，请问一下郑浩源医师，那一般来说，婴幼儿第2个月就可以开始施打了嘛？这个都是妈妈手册上面都会提醒我们要去施打。那一般它传染途径是什么？百日咳传染途径主要是飞沫传染，就是说你咳嗽产生的飞沫，然后就是飘到另外一个人身上，那这个人吸进去之后就有可能被传染。那以现在台湾的百日咳来说的话，其实大部分的状况下，因为我们疫苗其实打得很好，大家都有乖乖去打疫苗，所以其实百日咳的那个病例在台湾目前已经非常的少，那比较没那么多了。但是因为疫苗保护力没有办法说持续终身都有，所以当你的疫苗保护力消失之后，其实比较年长的人，像是一些青少年，那或者是爸爸妈妈，就有可能已经没有保护力了。那他们得到百日咳之后，有可能就借由这样的飞沫传染，那传染给家里那些还没有打疫苗的小朋友。这其实是最近几年来那个百日咳它那个散播的，就是群聚感染或者是
有病例出现的时候最常见的一个样子，这样。所以可想而知，因为婴幼儿的这个器官什么的都还没有发育到最成熟的状态，所以一般如果婴幼儿感染百日咳的话，它的严重性会比成人要严重很多吗？通常都还是会比较严重，因为毕竟小朋友的保护力没那么好，他免疫力没那么好，然后他的气管当然大家都会觉得就比较弱嘛。对，那小朋友的表现有时候比较没有那么典型，像刚才那个刘医师有提到一个，就是咳得很厉害，会咳到脸红脖子粗，要咳到出现喘鸣声那种感觉。那个其实小朋友没什么力气，所以有时候2、3个月的小朋友，你只会看到他一直咳，然后咳到后来他甚至是不呼吸，因为他没有力气再继续咳下去了，哇，整个力气都放空，然后所以就有可能造成后续的问题，像是如果真的有重症的话，你说肺炎，甚至是缺氧的时候，缺氧性脑病变去影响你的脑袋。这些都是2、3个月的小朋友得到百日咳，它风险比成人来的高很多的地方。这个风险高很多哎。所以一般来说，在婴幼儿台湾百日咳的病例来讲，一年大概会有几例？目前总括来说，我们一年百日咳病例大概还是在大概60、70例左右。那其中大概1半以上都有可能是还没有施打疫苗的6个月以下的小朋友，所以其实比例蛮高的。那他们预后的状况好吗？大部分都还不错，因为毕竟百日咳是一个治愈，就是他咳，大家都说他咳百日咳就咳100天之后，他有可能自己会好。对，所以大部分状况下他也要撑过100天啊。对，但他他就是要能够咳这么久都没有并发症产生。所以其实如果延误治疗或诊断，其实还是会对小朋友风险蛮大的。就算他就是可能不像一些。我们说什么，比如说最近常提到 MERS 啊，还是之前大家不知道 SARS 这种呼吸道疾病，大家都觉得致死率3、4成就很可怕。那百日咳当然没有这么高的致死率，但是在这样的小朋友身上，其实还是要很小心，比较危险。那就大人得百日咳的话，状况都比较容易处理。大人大致上他免疫力其实都还不错，所以大人很可能就是一直咳嗽，你可能就咳2、3个礼拜，咳了100天之后就好了。对，你可能就真的每天哭扫咳100天，然后就自己好了。所以一般大人不会有刚刚刘医师讲那种喘鸣声吗？严重的时候还是会有，严重还是会，机会会比较少一点点。对，因为大人比较不会到这么严重的呼吸道整个狭窄下去。所以大人如果这样一直咳，然后他也没有去使用一些治疗的话，他会变成重症吗？机会当然会小很多。对，但是他的问题应该是说，这个大人他不知道自己身上其实有百日咳，他就一直这样咳，一直这样咳，到处去咳，然后就到处去散布给其他小朋友。对，所以其实疾管署也提醒大家，就是如果你生病，不管你是什么样子的一个呼吸道的问题，你在咳嗽的时候。就不要再去跟他握手了。对，其实呼吸道礼节很重要啊。你咳嗽就是要掩嘴巴，然后洗手要洗干净，做衣就好了，洗手洗干净，然后要戴口罩，就基本礼貌啦。哈，好。那在中医的话，怎么看待百日咳？在古人应该就有百日咳了吧？这个百日咳就是中医的东西啊，这英文的百日咳 pertussis 这 whoop cough 这是从国外翻译过来。那百日咳在我们中国呢，是在这个明朝的名医有个叫做沈时玉这个医师呢，他有在他的这个一本专著叫做这个论疫论疫情的疫，他说这个病呢，它就是这种古无定名，就在明朝之前并没有这个名字古无定名，然后他咳声阵阵。痰饮内服，就是说有痰呐，然后咳声一直很呛咳，像鸡鸣声这样，然后咳声阵阵，痰饮内服，气机不利，然后阻塞气道嘛，然后最难痊愈，必待百日后可全。古人就有这方面的论述了哈。那我呼应一下，刚才刘医师把这个以现代医学这么的清楚的这个病程变化，对百日咳的这种病程变化说明很清楚。在我们古人也是有这些研究哦。他就发现呢，在这个初期呀，就是黏膜期、卡他期的时候，一般来分像我们的一般感冒一样，会分风寒型跟风热型。各位不管是感冒还是咳嗽，你会发现你是寒症还是热症。那假如是寒症呢，就是以怕冷为主。因为它这边还是有一些寒象，比如说流鼻水啦，怕冷，很像感冒的症状。对，这还适合吃姜这一类的哈。那假如是第二种是常见叫风热型，你发现很多在这种感冒也好，包含百日咳，它在初期的时候，这黏膜症状、鼻咽部啦、上呼吸道，它出现的这种热症，那比如说喉咙痛、嘴唇、舌头发红、发热为主，那是叫风热期。那第二期呢叫静咳期，我们古人叫做顿咳，顿就是就停顿一下连吸气好几十声，然后大呼气一声就一直属于一种收缩的时候，静咳期。那一般来说我们叫做痰湿或痰热症。你发现我们感冒在中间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痰很多，一吐就是黄黄黏黏的，你在跟病毒细菌在打仗。
那就痰热型。那痰湿型的就吐不完的痰，很多很多啊。那时候你就会类似吃像什么萝卜啦、陈皮啊，就是化痰湿的，就是说你身体的动员的免疫力。第2期，那第3期也是像现代医学叫恢复期。你看小朋友在咳完之后，他感冒后他会怎么样？就会身体属于一种虚弱症，是对，容易食欲不振啊，身体比较瘦了好几公斤啊，然后这个好像有气无力的，那叫恢复期。所以我们古人对这个百日咳的分析啊，实际上跟现代医学是完全呼应的。好，所以真的是相呼应哎哈，古人在这个医学上面的一个辩证啊哈。那一般来说，如果说是咳嗽的话，怎么样去辩证它是百日咳呢？刘医师？一般大部分可能，尤其前2周，对啊，真的很难看不出来，他也没对办法去用什么样的筛检。除非你有接触史啦，就是说，最常见像最近会被爆发的，大部分都是像一些月子中心。假如说月子中心爆发一些群聚感染，那假如那阵子，假如小朋友开始咳了，那可能就要特别的注意紧张，那可能就是一开始去医生就要开始怀疑他可能就已经遭受百日咳的感染，那可能就倾向从那边去做培养啊，或者是说做一些检查。那假如说他一般的感冒，假如就像一开始的初期那些黏膜期，就是一般的病毒感染就会有这样子的临床表现，其实很难一开始就会想到是百日咳。对，因为百日咳在台湾的案例其实真的不多哎。对，所以大部分现在在检查上有几个方式的检查。第一个就是假如你很初期你就是怀疑的话，那当然可以直接用细菌培养的方式去做检查。不过培养也知道，就是说大部分它要花很多时间，然后而且又不一定对，还有不一定养得出来。对，那所以大部分如果比较紧急，担心群聚感染，大部分我们现在都可以用第2种，就是所谓的聚合酶连锁反应，就是所谓的 PCR。那它就去截取一些片段去做培养，那这样子的速度是会比较快的。要几天？大部分可能最快可以1天24小时就可以做得出来。这比较快。那可是呢，正确率多高？正确率很高，正确率可以达到99%以上。那一般大部分，可是因为它需要比较大的实验室，所以大部分都送往疾病管制局啦，或者是说一些大型的实验室才可能可以做。即使一般医学中心有的也没办法做，所以大部分可能还是会先用培养啦。那如果已经咳比较久了，那这时候就会用抗体的方式去检测，去抽血看是不是的确有这些杆菌的一些抗体。那如果有的话，那可能就会去下一个诊断。不过这时候也已经咳了3到4周以上了，可能有的早就已经被用药了，就是说有一些医生已经高度怀疑他可能是百日咳，已经直接使用药物治疗。那他如果他没有确诊是百日咳，他用了其他的这个用药，会影响到他百日咳的治疗吗？基本上他对于百日咳的治疗，目前最好的还是用红霉素的抗生素。那所以如果你不是用到红霉素的抗生素，你是用其他的抗生素或者是一般症状性的使用药物，并不会影响到它的一个后续的治疗效果。对，是等于是治疗上它也没有这么好。就是效果可能也不彰啊。如果他没有用到红霉素的抗生素的话，没错。